其实是文法上这一块怎么去，不是用背的。哎，Hello，老师你好，Alan 老师你好，我是你的托译的学生 Sharon，不知道你还记得吗？那因为之前上过你的托译课程，我对你印象非常深刻，所以我对你印象最深刻就是，当然第一个你嗓门很大，然后尤其你在教学过程中，你的讲话你的音调，当然最重要就是你的因材施教里面。所以让我对你的印象非常好，尤其是我自己的写作上一直是我最弱，还尤其是文法。那在你的工作当中，你会去跟我们讲很多一些中文跟英文当中你要去注意的，尤其是文法上这一块，怎么去不是用背的，而是了解它整个的一些时态以及一些动词啊这些受词用法，所以对我的帮助非常的大。因为这些文法上的加强，让我对往后在工作上。不管我有些英文上一些不懂的地方，我都会把你的以前的笔记拿出来看，即使现在搭车都是这样，这是我平常最好的一个英文进步的方式。谢谢 Ellen 老师，谢谢。